收看《狗狗共哈吧》，我是敏华。夏天来到海边最棒了，有没有看到后面很多人在想水潜水？潜水想水有什么好玩的呢？带大家去看看喽！屏东的海岸线东江，而大海当中又有哪些活泳项目？想要亲眼看看海底世界，找教练后想水是个好方法，可一边玩一边看海底的风景。你看这风景是不是真的觉得很美呢？来到海边要教大家的客家单词就是潜水想水。今天呢也特别请到了我们的潜水教练齐恩，一起跟我们学这个客家单字潜水想水。想水，想水，想水，学得很好哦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要去想水喽。垦丁后壁湖经过了几年的富裕，水中生态丰富，不但有美丽的珊瑚礁，还能够看到海底断崖。最特别的是，跟游来游去，更是难得的体验。垦丁它整个海域是非常的漂亮的，而且最近有在保护的状况下，下面鱼群，我们刚刚的珊瑚礁啦，鱼群都非常丰富，所以最近越来越多人喜欢上这个活动了。台湾四面都是会泳，所以很多想水爱好者就喜欢在台湾想水。不过一般人可能以为泡想水很困难，但其实不会游泳，背上气瓶一样也能想水。简单来说，只要你会呼吸，你就可以潜水。呀哈懂死行后想水，因为不用担心学不会。下水之前，教练会先上课，让大家了解气瓶呼吸的方法，也会告诉大家如何让面镜排水。知道基本概念之后再下水，就会发现潜水乐趣无穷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你们也喜欢潜水吗？或者是你们有兴趣吗？我自己呢就非常热爱海洋哦，希望有一天呢，真的也可以升到那些海里面来探索海洋的奥秘。重点是要先学会潜水喽。好了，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学到新的词。来看第一个词就是潜水，想水，想水。第二个词呢就是海洋，会泳，会泳。第三个来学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到这句话就是现在很流行学潜水，俩哈懂死行学想水，俩哈懂死行学想水。你们有没有想要来学学看呢？其实呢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让自己多多接触大自然，身体会更加健康喽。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